糖皮质激素，以下简称激素，是肾内科应用很广的药物。肾有常用的激素药有泼尼松、泼尼松龙、甲泼尼龙。对于炎症性、免疫性的肾病，激素往往能取得较好的疗效。但是，激素肾病的同时，又不可避免地带来一些药物副作用。今天，我们请杨大夫给咱们来讲讲激素导致骨头坏死的知识。激素的副作用有哪些？激素的副作用主要出现在大剂量和长时间使用的患者身上，而肾脏病患者如果需要激素，往往疗程较长，剂量较大，因此各种副作用肾友们不可不防。在激素之前，医生通常会给患者签署一份知情同意书，同意书上主要告知的就是激素可能会带来的副作用。那么我用这张图片和大家一起来复习一下激素有哪些主要副作用。并不是所有的副作用都会出现在同一个患者身上，但是知己知彼才能做到百战不殆。接下来和大家讨论的这个副作用，激素导致骨头坏死，一项研究显示发生率大概是 30% 左右。骨是人体很重要的骨骼，人的直立行走活动都依靠骨的支撑。骨头位置，激素可导致骨头供血不足，引起骨头坏死。关于激素为什么会导致骨头坏死，研究已经提出了几个可能的机制。有研究认为是因为激素导致血液中脂类物质改变，使骨供血的小血管被脂类物质形成的栓刺堵住。而有的研究则认为激素引起内皮细胞改变，导致血液流质。还有一种理论认为骨髓中脂肪细胞增多，阻断了骨头的血流。从上述理论我们可以看出，骨头坏死主要是因为缺血，并不是骨质流失，所以补钙、补维生素 D 这些预防骨质疏松的办法却不能有效预防骨头坏死。而他汀类降脂药、华法林、甘素抗凝药以及血管舒张剂可能对骨头坏死有防治作用。研究发现，出现库欣综合征面容的患者比没有库欣综合征面容的患者发生骨头坏死的可能性大得多。这也是临床上可以区分激素会不会并发骨头坏死的唯一临床表现。库欣综合征面容表现为脸颊异常丰满，俗称满月脸，发红。库欣综合征面容皮肤表现并不是说吃激素出现库欣综合征面容一定会发生骨头坏死，没有这样面容的就不会发生骨头坏死，只是前者出现的概率要大一些，可能需要更加警惕。在所有肾病类型中，狼疮肾炎的肾友用激素发生骨头坏死的可能性比其他肾病类型要大。另外，青少年、成人比儿童容易发生。大部分研究都认为泼尼松每天剂量大于20毫克，也就是激素4片及4片以上的量，发生骨头坏死的风险高，特别是发生在40毫克以上的量。泼尼松用量小于20毫克以后发生骨头坏死风险很低，小于 3%。 骨头坏死是非常影响生活质量的问题。刚才我已经跟大家介绍过，骨是支撑人直立运动的重要骨骼，如果骨头发生问题，那么就可能致残，导致人行动不便，生活质量下降。早期不严重的骨头坏死可能完全恢复，但是很可惜，因为早期可能缺乏症状，导致一些患者到了骨头坏死较严重阶段才开始关注。而严重骨头坏死用保守、主管减轻负重、药物等方式可能无效，需要手术介入甚至髋关节置换，处理起来比早期患者棘手。出现骨头坏死往往会有腹股沟、大腿、臀部疼痛，运动或者负重的时候疼痛明显，但是也有小部分人没有症状，这部分没有症状的患者更有可能延误。因此长期大剂量使用激素的患者都需要关注骨头坏死的早期防治，可以用镭核磁进行早期筛查，核磁检查比 X 线、克拉能更准确的诊断早期骨头坏死。
这也是为什么初次筛查使用的是铝核磁。使用激素，医生希望尽可能治好肾病的同时，又帮助肾友减少激素的副作用。如果出现骨头坏死，除了找骨科就诊，也需要寻求肾科医生的帮助。一些患者可能悲观地认为肾病不用激素控制不了，就算有这么多副作用也没办法，转而去使用那些号称无副作用的偏方。这些偏方却很可能让肾病越治越快，一定要警惕。其实任何医生都需要根据具体情况来权衡利弊。当激素的副作用已经远超过患者可承受的范围，医生也可以用一些办法帮助肾友尽快减少激素用量，从而减少激素这些副作用，比如使用激素助解剂、免疫抑制剂这样的二线方案来帮忙。总之，用激素之前应该由一个好的医生为您严格把关，权衡利弊是否应该使用激素。如果病情确实需要，使用过程中和医生密切保持联系，预防副作用的出现。出现副作用，及时和医生沟通。参考文献 Optic on necrosis of vascular necrosis of bone Up-to-date。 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